对垃圾粉剂和这个清洗，对，粉剂头这个清洗，所以我们把螺丝两侧的螺丝给它松掉，松掉以后，这个是调上下的，这边上下，这个大转盘我们调这个上下，看一下，逆时针的话，这个是往下走，整个架子往下走，顺时针它是往上走。啊，下面这两个手柄给它松掉以后，它是可以转方向的，可以转出来。我们转出来以后，我们清理的话要转就转。然后这个这边有个手柄，我们这整个支架的这个斜度了，调斜度了，我们提出给它转出来，首先给它转出来。转出来以后，我们要清洗的话，首先那个。这边可以给它卸下来，这是粉剂头。这螺丝松掉以后，整个支架可以拿出来，这边可以单独清洗，这个也可以掀开来。这等方片里面掀开来也可以单独清洗。这个拆完以后，我们上面有四个螺丝，给它松掉。松掉以后，我们给它移出来。移出来以后，如果里面有料，我们找个东西接住一下。如果料清完以后，你就直接。这买下来可以清洗。我具体要清洗里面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些螺丝都给它擦掉，擦掉以后给它拆下来清洗就好了。如果不是很黏的物料，我们直接用气枪或者用毛刷刷一下，然后用水稍微抹一下或酒精给它弄一下就可以清洗。需要装卸的话，我就直接给它按原路给它装回去就好了。给它锁住，给它螺原路给它螺丝锁紧，相应的给它扣上。头卡给它扣上去。填回去以后，我们。把这个转盘给它转回去，然后对上成型器的中心，我们成型器这个中心对好以后给它锁死，锁死以后我们调到里面去的话，就把这个往下滑下来。放到成型器倒槽里面以后，我们再把这两个螺丝给它锁上去，一边一个给它锁紧以后，就可以开始试料了。